这个玉兰玉兰。哎呦，他们应该靠谱的。对，而且人家灌汤包真的好对啊。玉兰玉兰，我爱你。从核心这个名字叫这个是吧？嗯。好，大家好啊，我是李路佳，然后这是朱顺杰，对，然后我们又一次搭档了。今天我们的概念其实是还是想从中国文化跟家文化这个去入手，同时也能够展现出我们老乡记自己的亮点。所以我们有一个想法，这个名字叫玉兰玉兰我爱你。我们其实的概念就是一碗茶一口汤，玉兰花就是加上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白玉兰广场，然后我们也对玉兰花去做了一些背景调查，然后这一款花其实小朱你来讲吧。怎么说呢？其实之前一直想说如何把玉兰花结合到我们的菜品里面。然后我之前想的是可以把玉兰花的香味和我想要做的鸡肉进行一个结合。但是我后面今天搜索的时候发现，其实从很早以前就是一直有玉兰花茶这么一个东西，茶香可以很好的中和掉鸡汤的那种油腻的感觉，就是我觉得它是和鸡汤的绝配。不错，朱顺杰可以的。对，那刚才我也说了一碗茶一口汤，那我们的设想是，我们可以把它做成一款这种汤包。我们对于这个产品的概念展示就会，我们希望是一个盖碗茶的一个，就是茶碗盖碗的一个形状，然后在里面放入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汤包，里面就是由新鲜出炉的玉兰花茶跟老母鸡汤熬制的一个汤。那客人在吃的时候呢，可以把包夹起来吃，但是它的汤汁会流到那个茶杯里面，所以他也可以拿起那个茶杯把那个汤喝完。同时在旁边我们会点缀一朵新鲜的玉兰花，客人可以把玉兰花打包带走，挺好的，不错，我觉得。大概会是这么的一个呈现形式。那我在这2个器皿当中选择第一个器皿，就是比较素雅，但是又是比较独特的。但是旁边的这个透明款的是我比较想尝试的一个创新，就是我觉得本身鸡汤的汤体就是清澈好看的，那再加上玉兰花花茶，我还蛮希望看到它们的碰撞。但是这个也要等到研发阶段，看一下到底呈现出来是一个什么颜色。这个成本会不会很高啊？这一个。然后我要说一下，就是我对于这道菜大概的想法是怎么做的。我们先把鸡肉汆水一遍，然后呢，我们把铸铁锅里面倒入大概10克的茶叶，我们先用小火把木兰花茶慢慢的煸炒出香味，然后把茶叶撩出来，然后放入冰水和鸡块，然后像西式的煮法一样加入调香蔬菜，调香蔬菜的重量大概是鸡重量的15%以下，然后慢煮1个小时，煮完了之后，我们再加入10克的木兰花茶，再煮20分钟，然后过筛。过筛之后，大火收浓至它的1/3鸡汤，然后我们放凉切冻，就做成了我们灌汤包里面的那个汤料的来源。然后我们的肉馅部分就是采用了鸡胸肉和毛豆米，然后面皮部分的话，因为我不太熟，所以我觉得面皮部分我们的中央厨房应该可以做得很好。哇，这个好复杂哦，这个中央厨房来得及做吗？所以你们的这个产品创意的名称是玉兰玉兰我爱你。那你觉得消费者能够快速接触跟 get 到它是个什么东西？我为什么要选择它？这样的一个决策思考上是不是有帮助？因为我们想传达我们很喜欢玉兰，也很喜欢茶文化跟中国文化这个东西，但是这应该不会是最后的名字，大概是我们还没有想出一个非常好的名字，但是我也不想非常随意的就写一个玉兰汤包这样子，所以就是命名这一块没有做完整的思考。有思考，但是并还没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 idea 出来，就不能叫没有思考。叫什么名字好？这就想的比较诗意一点的名字，还是直接一点的？如果实在想不到，就直接一点就好了。把名字还没想呀？不是玉兰玉兰我爱你。不要吧。所以我刚才听完以后，我还是重新问了你一遍，这个产品的名字叫什么？第2个问题就是整个听下来以后，对于这一款的王牌产品打造是没有冲击力的，很柔很平淡，而且小笼包这个汤包在整个餐饮行业里面做到领先和顶级的已经非常多了。
我们的王牌就是我们的鸡汤，我让他来吃这个灌汤包，其实不是让他吃这个包子，我只是包子是一个容器，包住我的汤，我只是目的是想让他来喝我的汤。然后至于在茶的这个内容导入上面，能结合成什么样子，我没有太好的这个概念。我觉得这个问题就是在于如何打造一款让人拍照的产品，让人记住它的产品。那我用的容器其实是我觉得在快餐店里面，如果我用一个茶碗盖去装这么一个包子，我相信会有很多人愿意去拍照。就像我说的，它其实是一个低调的网红。为什么我刚刚一定要提出说是低调的网红？因为我要考虑到它能不能变成长红。我觉得素雅有的时候也是一种魅力吧。我表达的结束了，我来谈谈我的意见啊。我觉得这个你们这一组啊，还是很开放，这个想象力非常强，就是能够跨越边界，啊。但就你们创造这个菜来说，在概念上我觉得就有点混乱。你看这里面涉及到几个概念，又是玉兰，对吧？又是鸡汤，又是包子。消费者不会给我们那么长时间去慢慢跟他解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这一道菜在做的时候，我觉得复杂了。第三个呢，就是玉兰花的香味啊。很多人群可能闻不来这个味道，其中还有一部分是过敏的，你不一定知道。这就是我的意见，好吧？谢谢。但小明哥，你看刚才老李他们那组，就是当评委觉得你这不 OK 的时候，他们不是接受，他们是站出来说，我们其实才怎么样呢？就这会不会是更年轻人的表达？对，我就有时候太能忍了，但极其不好。我看别人我就觉得不好，自己做不到。人家老说你就不能发点脾气吗？你就不能坏一点吗？我说我习惯了，没办法。对，但是现在的年轻人不忍的很多，对，我反倒羡慕他们不去忍。所以就是现在相对的好与不好，我会立刻说出来，因为我不想耽误时间，把复杂的事情简单化，我觉得是现在必须要做的，因为人生没多长时间给我们浪费了。OK， 好，那我们4组小伙伴们都已经就是分享结束了，那我们这边的话也要在一起商议一下，请你们稍作休息到外面好吗？感谢每一滴都来自优质天然水源的农夫山泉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看完这4个方案的话，觉得哪组胜算更大？这个太难了哎，这个苹果鸡也还行。苹果鸡相对来说，其实就是菠萝古老肉的类似这样子的一个产品，是经过验证的符合大众口味的产品。但具体怎么做、怎么吃，那还是得看他们做出来才知道。我觉得朱顺杰那组跟老李，虽然他们的落地很难执行，但我还是喜欢他的这个方式跟他的方案，还有他这个利益啊。对，还有朱顺杰帮别的组的朋友的时候，他看到别人不行，他就真的想拿自己的爱好的喜欢跟他的善良去专业去帮助别人，所以我还是挺喜欢朱顺杰的。我觉得小朱这波确实很拉好感啊，就是去主动帮别人。朱顺杰那个呢，如果他是为了这一个汤包做这么复杂，我觉得是跟老乡鸡的品牌特性是不同的，操作成本太高，所以是不可行的。说其实他那个吃的是不是也还可以啊？你说他那冰果奶酪鸡，戳这个是我觉得听着我就不太想吃的这个，感觉那个不好吃。对，因为我觉得它不符合我们中国人的口味。对，我实在没有的可说，连铁粉都脱粉了。那小明哥觉得哪组印象比较深？我应该会选司俊逸这组，他设计这个东西，我觉得是符合我的口味的。首先，我们都是时间就匆匆忙忙，你像我日常就很爱吃这种，汉堡类的东西，
而且每个家汉堡类的东西一定会有一款鸡肉是主打的，因为鸡肉是一个相对便宜、蛋白质含量高又健康又容易做的产品。那加上这个粗粮类的东西结合到一起，是现在比较流行的健康方式，又符合快餐的特性。所以我觉得相对这个产品是比较实用的。目前来看。下面进入我们农夫山泉金牌时刻。实习生在每个任务当中呢，都会产生金牌和铜牌。我们团的任务呢，就是猜测每次任务的金牌人选。如果猜对了，就能点亮1枚金牌，累积点亮5盏，就能为实习生争取到一个万能 offer 的名额。这个好难选啊，真的好难哦。我觉得铜牌有点好选。哎呀，这个好难选呀。这个他们不想让我们再得灯了。所以你看，这就是竞争与合作。如果我们要交流一下吗？要，我觉得其实今天音乐我觉得特别好。我反正我应该会选司俊逸这组。嗯，对，他们那个其实带走的也不错。好，选好了。珍珠和小明哥是一样的，我跟欣欣是一样的。因为我选的是第一组，我觉得他们那组会赢。对，我也直接就选了一个团队。方案会赢。就是我们一个是觉得苹果肌，一个是觉得那个饼。对，我们只要确定这2个里面哪一个是第1名就好了。你觉得第1名是谁？你觉得苹果肌还是那个他们带走的那个爆浆蔬菜饼？饼吧。 3了，来，那个树总他不看，觉得。我觉得他们做的都不错，我也讲究趣头了啊，母鸡呀，母鸡呀。哎，我先说一说那个饼的方案，我喜欢在哪里哦？从那个销售的角度来说，它是可以帮助你盈利更多的。但是那个苹果肌只是增加了一个菜，它并没有在原本的那个销量上面产生一个很大的增量。所以如果目前创意的话，我是觉得可能这组的创意会好一点。托福了。好，那我们最后的决定是这个包治百饼这一组，看看我们选的跟领导选的一样不一样。我不知道现在要干嘛，就是等待吧，应该是。等待，漫长的等待。老李，我今天晚上和你住哦。哦，好啊，好啊，好，我刚好就是一个人住。但你那个床不是有点挑战。哎，其实我觉得你们两个的对的 concept 还蛮像的，就是 Western。低落了，有点车，但怕走。出租，没事。我觉得他们是对你期望太高了，你知道吗？春人节有点推了。那我确实是在我的角度出发，我觉得这样比较 crazy。我呢，服务体验全垮，整段垮掉。对呀，人家专业做服务体验的，一无是处。这个真的有安慰到朱顺杰。就是你现在要做的什么，第一还没有结果，第二我做好最坏的打算，就算真的给到我们2个人，你不为自己就是争取一下。我觉得第一我是想放在苹果肌哦，那第2的话就放在包治百饼。你看，我一个苹果肌是给我觉得从可落地性、从传播性、从大家对于这个产品的这种猎奇心来讲，整体来讲还是挺不错的，而且是跟我们整个大品类也是比较契合度比较高的。包治百饼，因为我觉得他们从思考的维度，从全时段，从易拿，包括是说这个产品它考虑到了我们全时段的这个概念上来讲，那其实也是可以有一些加分的。我的答案是，第1名给苹果肌。完了，我对不起大家了。第2名呢，我支持塔可。啊，他支持冰果奶酪。苹果肌的原因是跟潘总的吻合度是很高的，而且便于基于快速传播，相当于是借势，也能达到我们核心主题的扣。塔可呢，主要是它在突破性上面会比饼更迫切一点，然后他们对于年轻人的这个人群分析会吻合度高。第1名的话，我想给这个，包治百饼吧。啊！哎呀，扳回来一下，吓死我了。然后第2呢，我想给冰果奶酪鸡。哎，他也选冰果奶酪鸡了，第2名。因为我觉得包治百饼他们考虑的非常全面，
然后时段以及人群都比较全面。宾果奶酪鸡，我觉得这个还蛮适合，我们这种年轻人，特别是女性的这种口味，而且我觉得挺破圈的，因为我们过往的这个菜单里面是没有出现过奶酪这样的一个食材。我的第一名是包治白饼。我天哪，吓死我，手都出汗了，我的。这个第二个呢是冰果奶酪鸡。对。啊，真的，冰果奶酪鸡这么高啊？可以。包治白饼，如果这个产品能做好的话，全是蛋，外卖，原料也很容易啊。我觉得这个绝对打动他了。冰果奶酪鸡，我觉得这个呢比较大胆，而且有点洋味。我觉得还是有一定它的创新性，有一定价值。在1、2这边来讲，目前我们还不是很能达成共识，他们也产生分歧了，怎么办？2比2。一个苹果鸡，它很简单，操作也很简单，但是我觉得他们没有对这个产品思考全面，并且对于这个产品的竞争壁垒可能没有想好。我觉得苹果鸡它做这个第一名的这个想法，其实一定是在最大流量里面去测试最大可能性的东西，最大成功率才最高。你没有发现其他的都会把品类放在小吃跟点心类，那它不是消费者最大流量来的时候跟我们的一个决策主选。不对。副总直接说不对很少哎。这个它不是太符合大众的一个认知。包治白饼也不符合认知啊！哎，包治白饼怎么不符合认知了？不仅我认为不是说它能不能上第一的问题，我认为苹果鸡第2名都上不上。啊！我还是力挺苹果鸡，我也力挺苹果鸡第1。但是我觉得从刚刚的那个能看出一个细节，就是老乡鸡的工作氛围，就是大家当老板已经给出一个很明确的喜好的时候，周围人还敢提意见。我不这么认为。对，那就一定证明树总真的是个好老板，证明我们的员工也都是好员工，敢于在老板面前提。对，就是当老板已经很明确的给出喜好了，我觉得我还敢说，那就一定是我之前有过正向的这种经历，一定是得到过正向的反馈，你提出的意见，对，即使最后没有用你的这个建议，但是是允许这样提建议的一个氛围的。如果太坚持，他们回家换老板。对，您别告诉我您妥协了。你后来听他们的了？谁对听谁。感谢每一滴都来自优质天然水源的农夫山泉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Hello everybody。Hello。进去吧。好。听最后的结果。刚才时间是也有点长啊，因为我们也在一起讨论了很长时间。那最后呢，也请我们的厂长给大家公布一下结果。这个我们讨论过以后，今天的第1名，今天的第1名，包治白饼。包治白饼，包治白饼。恭喜我们成功点亮第4盏金牌灯，还差1盏，我们就能够有万能 offer 了。5盏能有 offer， 那就是下一期，我们是百发百中团。种草了是不是？我还是力挺苹果鸡。我也力挺苹果鸡第1。力挺没用，消费者认了才有用。那认不认不是得测试才能知道认不认吗？对，但我现在我就可以大胆判断，消费者不会认证。我们赌一下。我们可以赌一下。如果我要输了，我请你们吃一顿大餐。不是大餐，是大餐。啊，大餐，我再加一个学鸡叫。树总，我觉得你学鸡叫的可能性特别大。我看这个焦焕文和袁新成应该能做挺好吃的。如果我赢了呢？那我请你吃饭。
不行，你得帮我拉一个签名。啊，我的那太简单了，没问题。那个签名也可以是你那个表妹叫陈梦的。啊，主要是想要陈梦，主要是为了要陈梦的，我都是这个赠一的那个，对，买一赠一的那个。为什么是这个呢？就是全时段能够外带，原材料也比较易得，这是我们非常期待的。以及你们设计的理念是主食加饮料的结合，这种套餐模式是非常符合白玉兰旗舰店的核心人群的场景的，并且它也有其他可拓宽的场景，比如说小朋友，比如说更多的人群都是可以的，逛街的人群也是可以的，所以我们觉得这个想法很全面。明天你们就要实际做了，今天晚上你们要苦下功夫，明天拿来吧。好。第2名是烧烤那个宾果奶酪鸡，第2名。哎，瞅瞅高兴了。我觉得他应该自己也觉得很意外。楚楚觉得有品位。我们觉得这个呢有新意、跨界、土洋结合，它适合的人群也比较广，年轻人、国外的人、外国人、女孩子，所以我们给到第2名。这个第3名是灌汤包可不要最后名，这没必要吧？第3名是苹果鸡。啊！灌汤包怎么就要最后一名？灌汤包真的是不讨喜，那有点过哎。最爱吃灌汤包了，很易记。你们呢汇报也不错，方案也不错，但这个味型跟大多数中国人的味型啊不一定就那么喜欢，就中国人不一定那么喜欢。我们几位增制的时候呢，最重要的就是苹果鸡和包治白饼，哪个上第一，就这个问题。而且我有个承诺，我现在告诉你们，如果明天你们苹果鸡要能到第一，我还请他们吃一顿大餐，还要学鸡叫，大餐，大。第4名呢是玉兰，我爱你。那最后一个呢是叫玉兰我爱你。第4呢，我给玉兰我爱你。最后玉兰的这个主题，从主题概念到命名，到它综合想表达的东西都太过柔了，没有张力。肯定不行。为什么肯定不行啊？不太像那种网红的感觉。我说你好难过。我觉得小猪肯定特自责，因为这个点儿的根儿是他想的。就是我有一个问题，我想知道各位老师在选择这个菜品的时候，到底考虑的是它的可落地性、可实操性，然后对于员工的友好度，对于顾客的接受度，还是说只是看重它的营销方式以及它的整个故事的体现？我觉得我们的产品也是全时段可供应的，在下午茶和早餐的时候都可以供应，也是更方便于携带走的。这个包子只是它的一个容器。因为我们也尝试过，让汤包在展菜台上放超过5分钟，它绝对会塌房啊，然后里面的汤汁也会变油腻不好吃。员工去操作的过程当中，如果他是在门店去实现这个的话，其实员工的友好性并不是那么的强。所以我们觉得它的核心竞争力是没有办法与专业的汤包品牌去 PK 的。虽然说之前你们可能有做过包子，然后就是卖的情况销量也不是很好，但是我觉得这都是在就是研发的过程中慢慢改进的，没有一个产品就是刚推出的时候就是非常完美的。那我能理解为就是其实我们的产品是。如果放在其他的创意菜的餐厅，或者是我们 say 人均600-700的餐厅，它是没有任何的毛病，我觉得。那只是说
我们今天是因为这个方案不适用于老乡鸡门店这个品牌，对我可以这么理解。OK， 好。我觉得第4名也不用太灰心。对。所以我们的包治白饼第1小组将会获得3枚金牌，恭喜你们。那同时，我们的第4组就是豫南我爱你。那我们这一组只有2名伙伴，所以还有1枚铜牌就顺延到我们的第3名，就是1个苹果肌。OK， 所以1个苹果肌，你们要去做出决策。哦，这个不至于吧？是的。我来。因为你们俩应该2个人分别都有1枚铜牌了，对吧？对，我的理由是因为可能最后呈现出来之所以没有拿到第1个原因，是因为大家可能会觉得这道菜可能会比较难做出来。我也是这个理由，就是，那块是我在讲嘛，所以等于说没有把这个味道和口感的这个想象可以很有效的传达出来。我觉得这个是我负责的这个，或者我展示的这个部分的一个缺失吧。其实我是负责做最后煮辅料的需要什么的配料表，而忘了去把烹饪方式放上去。我觉得我更应该去拿这个铜牌。2个人的情况现在差不多，都是1金1铜。他们俩应该是都会谦虚，都想说给我吧。我觉得袁鑫亮是很有血性的男孩子。我觉得男孩会抢一下的。那我们时间也有限，快速决定。还是我吧，就应该讲的还是那个板块吧。我来吧。我来。不行，我来吧。那我们就抽签嘛。没有，决定了，我来吧。那明天拿金牌你拿。行，那我就让大哥这次，下次的话，希望没有下次。下次就是分金牌了。那我们今天恭喜我们的意月，恭喜我们的小思，还有我们今天新加入的红影获得金牌。那同时，我们的猪猪，包括我们的老李，还有我们的焕文也再接再厉。明天是你们2个要重新加入其他的团队，小猪和这个老李自行选择，变成3个队。我以为明天要继续做包子，我还想到完了。好，那你选择的？选择苹果肌。老李，我选择冰果奶酪鸡。OK。所以明天我们将会以3队的这个形式，进行下一轮的任务，好吗？具体任务明天给大家揭晓。接下来学总，你不是给大家准备了一个？对，给大家准备了一个小小的休息啊，就是我们可以去旁边做一个 barbecue 的 party。感觉他们并不想去，就听到这个的时候，那个表情，对，就是我还不回去。磊磊喜欢团建吗？喜欢啊，太爱玩了。那你不会觉得跟老板在一起有？没有，我们上一次团建，老板带我们跑全羊、开越野车、喝酒，我觉得还好。我比较喜欢玩，我比较喜欢聚会，因为我没事我也喜欢让别人来我们家里玩。典型的山东人，好客。小明哥，你们喜欢组织公司里啊、团队里的年轻人团建吗？有，我们有。因为我也特别害怕团建嘛，因为我又听说要去徒步啊什么，所以后来我有工作室之后，我就偷偷的问别的工作人员，我说你们到底想去吗？你们到底想去哪儿？我就觉得已经安排的大家都很愉快，结果在最后一天，我的那个司机大哥偷偷的跟我的另外一个工作人员说，哎，能不能下次团建有自由活动1天？但是因为我们人很少，因为我就觉得这样还是没有办法让他们满意，所以我觉得。大家不希望跟老板的时间太久太多了。其实我觉得还得看老板能不能玩得开，我很玩得开。
我们都是用工作日来去团建的。我最豪华的一次团建是带着大家去一个豪华的游轮上玩了1个星期。我也想去。基本上都是大家自由活动，但是而且我还是让他们带着家人。哦，撸串，哇哦，好饿，我呆掉了，这个就是惊喜吗？真的，我都不敢想象啊！后面有一个谁？哎呦，飞哥！哎呀，坐，快点来！我们多了一个新朋友，他在后面装一下，快来坐下，不要让我一直端着。那么坐这儿吧。我来之前就给大家准备了一个礼物，其实，但是因为我以为只有8个人，我就把我的给月月了，然后给我了，给萌萌了，对，然后这个是我的画，然后是我自己印的一个衣服，然后这2个女生是白色，谢谢，然后是 M 码，所以比较适合女生。谢谢。I had a dream。小猪，这是我。你要穿哦。现在吗？来。就你之后要穿了，然后拍照。里面是谁啊？老李哦老李，你可以今天跟你室友聊一下，因为等一下跟他见面，要不然聊天会很尬。我们可以先坐进去。思女已经开始跟他在一起待着，都已经不管音乐了。整体等一下聊天就不会很干了，还挺好。他做日系做得特别好，然后他自己开了一个店。你刚才是独饮怎么回事？你的新舍友都没有跟你喝过呢。对，你怎么都不？我在跟他就是行业交流。真的是，还是我来牵引你俩这条线，是不是？真的是怎么回事？我离大一点，离大一点。介绍一下，他性格呢其实跟你有点像，就外表性格很像，看起来挺僵硬，其实他内心很女生，对，就是挺女生。你不是才说我是你哥们吗？哎呀，那只是平时了，但他性格大咧，但他其实内心很柔。对他跟你有点不一样，就是你里外都差不多。大型暖男现场。我跟你讲，你要习惯他，就是夸你跟孙女是混在一起的，真的。他可能这样说，他不是他本意，但他就是这样讲，他表达，他在外面表达，直播卖货卖的挺好的，然后讲自己，他就说啊怎么样，怎么样。你不要待会叫我吃啊，叫我吃是我的啊。啊，好的，去吧。I know。怎么今天感觉跟就是送别仪式似的？好像是了，明天好像要有人走了，差不多了。大家都好担心啊。明天是要有人走了是吧？估计是吧？对，差不多。按一个数学来算的话，你拿了几个铜牌了？我现在1块。1块，就是刚刚的那一块。不是刚刚的那，我刚刚没拿。哦，sorry，他帮我拿。你先1块。我先2个。你先2块，3块就走了。对。哎，朋友们，我们先祝学姐生日快乐吧！好嘞，好，寿星啊！学姐生日快乐！一起，来，生日快乐！来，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学姐，现在准备的生日礼物，现烤的玉米串。还有。对，我刚才自己烤，拿1串吗？拿1串就好。真可爱，可爱。咱们可以玩一个游戏什么之类的。抓鸭子，抓几只？哎，对，就是抓鸭子，抓几只？抓5只，没抓到或抓到了，然后就开始嘎，就每个人要记住自己说的话。来吧，开始抓鸭子。先拍手先。抓鸭子。抓几只？抓到了。抓几只？你要说他，你重点是你要说抓几只。再实习一遍，等会儿再来一下实习一遍。好，你等会儿。那你就回答他问题就好了。然后你是抓到了啊，对，来，开始。抓鸭子。抓几只？
谢谢，祝你生日快乐。就是也要喝，学这么远也要喝，学也是没想到。生日快乐！开始了啊！1、2、3，抓鸭子，抓几只？抓6只，没抓到。抓鸭子，抓几只？抓3只。抓。你要说抓到了或没抓到？没抓到。重新来一遍，开始了。抓鸭子，抓几只？抓3只。没抓到。抓鸭子，抓几只？抓5只。抓到了。嘎。抓几只？抓3只。学总有心黑洞，我跟你说。这个游戏我不玩了，我真的不玩了。学总平时在办公室里那么雷厉风行，然后对，玩游戏的时候我不玩了，完了。下一个游戏是什么？哎，那要不然就抓鸭子，谁输了谁把每个人点评一下，或者至少点评3个人，好不好？那不就是我了吗？还有什么好说的了呢？来，薛总从你开始。抓鸭子，抓几只？没抓到。抓几只？就你了，来吧。 OK， 说谁呢？说你吧。果然不能对视。觉得还年轻，对。什么叫还年轻？意味深长的笑。没有，我觉得月月就是有那份单纯，然后有些事情可能还是需要一些理智的东西吧。焦老师吧，我觉得焦老师有一颗心怀天下的心，但是有时候过于感性了，我觉得需要点理性。对。然后新城吧，跟我合作最多的队友。我一直觉得他有一个缺点，就是不够感性。但是我最近看到他感性的一面，我觉得，好，开始啦！抓鸭子，抓几只？抓8只，抓到了，嘎。抓鸭子，你还得嘎啊！他故意的。就想说了。那我点评一下跟我合作最多的张浩宇，他是有很多想法的人，然后确实是他是非常感性，我是非常理性，所以我们俩合作起来，那个金牌就很难属于别人了。说高兴了，说朋友。然后我想说一下我第一次组队的小伙伴，就是哎呀，圆梦 CP， 他太高了。但是他虽然是我们所有人里面最小的，但是他对于所有的事情他特别踏实。可能我们一起去做实习的路上，我还在想着说，我们放首歌去好啥？金城可能更想做的事情是说，我们先把大纲理出来。觉得就是萌萌有时候感觉她不够勇敢，希望你以后可以更勇敢，然后让我登上 Vogue 杂志封面。然后思思共情力很高的一个人，能感受到身边人的情绪，然后用你都察觉不到的方式来关心或者来呼应你。其实，我跟你相处这段时间，其实我觉得就是你很稳重，所以我觉得其实你不管你日后追求什么吧，我觉得你就是再多坚持一会儿，真的多坚持一会儿就好。对，这是我对你的话。就是我觉得焦老师每次他的想法高度都很高，但是我觉得他稍微有一点点固执，然后我希望你以后有些事情不需要太固执，这样会更加开心。好 ，Troy 吧，就虽然他看起来可能漫不经心，但是他心里会想很多事情，然后我希望就是以后 Troy 心里如果有什么事可以分享给他的朋友们，就不要自己一个人憋着。他也憋不住，你看他。小猪就是心里有很多很好的想法，但是他从来不说，就是害怕，然后不说，害羞，然后不说，觉得可以让别人先说着，然后就不说自己的。猪猪有点眼眶含泪，把猪猪点到了。很感性的一个人。刘家在吗？就是第一天会觉得你太气场很强大，会不敢说话，但是这么几天下来，会觉得你是我很喜欢的性格。
她是我很喜欢的那种女生性格，比较直爽，就是笑的时候笑，哭的时候哭，生气的时候生气，凶的时候凶，比较简单，不需要花太多的心思去猜。我觉得是一个非常非常真诚，其实才是最大的武器，所以我非常欣赏你这样的性格。谢谢。我的出发点可能跟大家不太一样。从我第一眼见到他，我觉得他很眼熟，他很面熟。从第一天他走上2楼的时候，我觉得就是有一股莫名的亲切感。可能他看起来是一个会去保护大家的角色，而我看起来是一个会需要被大家保护的角色，但其实我们的内在可能是相反。所以我觉得，她虽然对我来说是一个大姐姐，但其实就是每个女孩子，就像我们会说，妈妈一辈子都是少女，一样的。你不要说，你说我要哭哦。其实我觉得我们俩很像，然后，对，就是可能里面有一些人知道我跟李哥的关系，就我们俩可能5、6年前就认识了，然后在这个地方竟然偶遇，我觉得挺不可思议的。然后，我记得喊他李哥，然后就是当哥的感觉，然后我一直想把他当妹妹照顾的感觉，所以我就是那种一直说不出的感觉，但是就是。对，你们任何人敢欺负李哥，我跟你们没完。哦，哎呀，楚楚还是很感性，招人喜欢。老李内心还是很柔软的。其实我的8位小伙伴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优势、优点跟闪光点。就思君是一个看起来小男生，但其实心里是很有担当，而且很有责任感的。然后新城是条条框框，然后他非常自律，而且所有我跟他合作的项目，只要我交给他去落实，他会落实特别好。对。然后我的 bro 就不用讲啦，就 you always be my bro，yeah。记不到。月月嘛，哎呀，好多好想讲的。她很像我妹妹。逻辑性也很强，然后是个非常冷静的女生，但其实她心里也非常柔软，就是大家要多给她一些施展柔软的一个空间。对，哎呀，月月真是个特别优秀的女生。对，就张老师有的时候比较焦虑吧，张老师比较焦虑，但是就让人很有安全感。对，然后他的书包里有所有的东西，大家需要的，真的就谢谢你给我们这10几天创造了很强的安全感。对，萌萌就不说了啊，萌萌就是我老婆啊，就不说了啊。萌萌就是我想把所有的疼爱跟一切都给她，就这样。和女孩子的友情，他们2个有一种 CP 感，因为李姐又很大包大人，就是感觉她保护他，就像他们俩说的，看起来很像他保护他。就小猪嘛，就是哎呀，他给我很多启发，对，然后他其实是一个很有创造力的一个男生，对，然后我觉得跟他在一起，我每天都好开心，就好开心。然后我们今天新朋友 Claire， 就让我觉得这个女生一进来就气场还蛮强的，然后大家会对你有所期待，然后你也没让我们失望。然后还有3位带教老师一直这么耐心的带我们，因为我们应该是你们见过最难带的一届选手吧，就太难带了，但是你们还是很耐心的带我们，然后这一次的经历非常难得，然后我也非常感谢8位小伙伴陪伴着我，然后今天又有一位新小伙伴，说明是9个人，然后大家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建立很深厚的友谊。我觉得看人跟交朋友就是一定要看到别人的好的一面，然后把他们那面放大。这是一个很好的团队，然后从中学习，比金牌更宝贵。是那个加州的博士。对。我迟到了吗？
我叫朱正杰，顺杰，顺杰，对，小朱。星辰大海的星辰吗？不是，是3个金的星和成功的成。我们其实不是面试官。这。对啊，你觉得我们看起来像吗？你们好坏呀！我不知道为什么就可以归类为老乡记的潜在人群，有点牵强是不是？我能理解你在说什么，但是我可能觉得，我写都写了。但他如果没有任何物料，给他是不是？我怕。啊，音乐你是不是对我有意见啊？没有，我就是这样的人。我昨天不是也经常怼你，说你这个点不行。我好贱啊！怼我吧，怼我吧。欢迎光临老乡记。欢迎光临老乡记。欢迎光临老乡记。我们里面有一个小设计，是因为我们之前觉得，不管是排队的这个动线，还是收银那边，如果有哪一个菜缺菜了，这个动线就会堵塞，所以我们设计了那个小牌子。我是组长，我叫邓萌，然后我们队的口号是绿，很绿，非常绿，越来越绿，耶！ Never stop if you wanna be on top. Go. 哎，我们现在来到了老乡鸡，那我们就进去吧，话不多说。来，直接橙汁，生糖橙。Yes， 这个就是那个。今天我们2个组都要拿2枚铜牌。我觉得我自己可以拿一个，有一枚应该会给我自己。我甚至4枚都想拿。我肯定是要拿一个，我就再拿一个喽。好感动啊！这我觉得就是团建最大的意义所在了，就是你能够在工作场所以外打开自己的心扉，聊一些除了工作的正经事以外的事情。经过今天的观察，大家来说一说谁是自己心目当中的宝藏员工。我今天给邓萌吧，因为我觉得萌萌一开始其实他有在跟戳戳2个人在互相 battle 他们自己的建议什么的，但是 battle 完了，他还是非常给予戳戳那个支持。好纠结，我选朱顺杰，我还是选他，他就很照顾别人，我就很喜欢他这一点。我这次会比较喜欢音乐，因为也是他让我很心疼。他是一个孤狼嘛，我觉得他自己能力很强，也很理性，然后我觉得他也很有风度，身上有我没有的地方。对，我也是音乐。我觉得音乐是一个抗干扰能力很强的人，就无论他有多少情绪，他在需要工作的时候都能把他专业的业务展现出来。我觉得这在职场当中非常宝贵。我喜欢朱顺杰和萌萌。朱顺杰就不用说了，我觉得他很优雅，承担责任，而且总是笑笑的，对他很有格局的一个。萌萌呢是非常的窝心。话不多，很懂得忍让，并且就是给自己的合作伙伴机会啊，自己宁可吞在后面，这是一个非常伟大的精神。好了，下一期实习生们呢就要把自己的方案来落实了。下期他们是组队集体炸厨房呢，还是可以做出令人惊艳的新菜品呢？我们下期再见，拜拜。